大年30的晚上，三叔领着三哥去门口放鞭炮。三叔拿出来一个长竹竿，用绳子绑了一挂鞭炮挑起来，让三哥拿着香过去点火。三哥向来胆子小，从来都是离得远远的，说啥也不敢去。三叔气得一巴掌拍在三哥脑袋上，大声呵斥：作为一个纯爷们，连这点胆量都没有，要不要我明天去镇里给你买几本寒假练习册？三哥一听就急了，无奈的接过香走过去了，小心翼翼的点火，好不容易点着了，刚要跑，没想到鞭炮没绑好，掉了下来，缠在了三哥身上。而三哥此时却无比镇静，在引信滋滋燃烧的声音中解着身上的鞭炮。人真是奇怪的动物，有时候大难临头反而可以静下心来面对问题。只见三哥捋顺了鞭炮，左手抓住鞭炮的中段，潇洒的一扯，就将鞭炮甩向繁星点点的夜空。这时只听三叔大叫一声：儿子别怕，我来救你。说完拎起手中的竹竿就要去打掉三哥身上的鞭炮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三哥甩向空中的鞭炮被突如其来的竹竿拦截，并顺利的又缠了三哥一身。三哥又要去扯，没想到左手狠狠的中了一打狗棍，顿时不听使唤了。于是在全村老少都出门放鞭炮的那个夜晚，三哥怪叫着绕着村里的土路狂奔，身上的鞭炮噼里啪啦的响着，屎尿也不听使唤的从裤腿里流了出来。三叔在身后拿着竹竿不停的抽打着三哥。第二天全村都流行着这样一个说法：三哥偷了家里的鞭炮，被机智的三叔发现，绕着村里追打三哥，而三哥被他爸打出了屎。第二天我在炕上写作业，只见三哥走了进来，默默的坐在炕边。昨天的事你听说了？三哥问道。我看着左手打了绷带吊在脖子上的三哥说，听说了，连邻村都知道了。三哥气得眼睛都绿了，给我讲了一遍事情的经过，我要报仇。三哥猛地一拍桌子，可是我的麒麟臂受了伤，行动不便，这可怎么办？这种事怎么可能难倒我村中小赛博温？我对失落的三哥说道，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今晚大年初一还放鞭炮，你还去点火，点着了扯下鞭炮甩到你爸身上，让他也知道你的痛苦。三哥眼里闪过了兴奋的光芒，拍案叫绝。为了给三哥壮胆，我今晚也决定去给三哥助阵。为此，三哥花了自己的全部积蓄，去村里小卖店买了几个威力巨大的二踢脚塞给我，让我等到决战时刻朝三叔扔去助兴。终于等到了晚上放鞭炮的时间，三叔又用竹竿挑起了鞭炮，准备让三婶去点。这时我和三哥如约而至，三哥抢了三婶手中的香，说他要点。经过昨天的事，三叔本就内心愧疚，毕竟打断了儿子的左手，还让儿子给自己背了黑锅。此时见三哥竟然不计前嫌，让三叔眼里闪过了一丝泪光。三哥意味深长地看着三叔说道，爹，让我们今晚一炮泯恩仇。三叔虽然觉得这句话场景不对，也没说什么，拍了拍三哥的肩膀表示默认。三哥走向挑起的鞭炮，坚定地看了看站在不远处的我，微微的点头示意。只见三哥点着了引信，然后一把扯下了一整挂鞭炮，回手朝三叔甩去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三叔一个撑杆跳躲开了，鞭炮全缠在了站在身后的三婶身上。在鞭炮喜庆的爆炸声中，三婶发了疯似的朝三哥扑过去，而三哥被突发状况吓得愣在原地不知所措。我着急的大叫一声，三哥快跑！三哥终于回过神来，快步朝村头逃去。三叔气得拎着竹竿加入了围捕的行列，我在后面紧追着三个人的脚步。三哥逃到村头，由于过度紧张，慌不择路，竟然一头扎进了村头的旱厕里，全身噼里啪啦乱响的三婶和怒气冲天的三叔随后追了进去。而我此时也没有忘记三哥交给我的光荣任务，点燃了手中的二踢脚，一个个朝旱厕里扔了进去。大年初一的夜晚，在寒冷的空气中，旱厕里却热闹非凡，有鞭炮的声音，三婶的怪叫，三叔的怒吼，三哥的撕心裂肺的惨叫，还有二踢脚发出的声声巨响和炸起的屎尿崩到墙上声音，共同谱写着一曲大气磅礴的交响乐。鞭炮和二踢脚爆炸的火光一下一下的照亮了笼罩在旱厕上空的屎雾，有一种难以形容的朦胧美。当晚，三叔不顾一身的屎尿，走了10多里山路去镇里班主任家给三哥请了1个月病假。三哥的右手也被打断了，免去了写寒假作业的烦恼。